租客拖欠了两个月的房租哦，一共40000块钱，留下了个卡地亚的戒指。房东担心这个戒指是假的哦，让我看一下，你们觉得跑路租客留下的戒指是真的吗？附件有吧？没有呀，啥附件都没有呀。啊，100万没有的。怎么来的呢？就是我房租给人家，人家跑掉了嘛。那房租是多少钱啊？你可能要2万块钱，2万块钱一个月，我肯定亏的呀。2万块一个月。那他就是他走的时候，就是说什么东西都没有拿，然后他就说，你反正就这样了。那我说里面东西我就处理掉了。他是拖了你一个月还是什么？拖了我2个月。2个月那4万了。啊，4万。我知道他不值的呀。杯水新车啊。那怎么办呢？哎，如果是假的呢？假的我也没办法，先给你拍个那个什么，来扫一下。如果假的，你这个最多我看一下分量啊，可能也就1000多一点啊，没问题的，没问题。按材料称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其他东西有没有押给你的？还有块表呀。表呢？带过来吧。没带过来。没带过来。我们，你上次说几千块钱嘛，算了吧，给我妈带吧。啊，我操，这都是97年的，老古董啊。啊，59号。这个刻印跟新款的刻印都不一样了。老款的戒指都刻有年份的，这里写了1997年啊。它这个圈纹啊，里面很脏的，我先用那个毛刷洗刷刷给它刷干净啊，纹路啊都看不清的。你就别刷一下，刷一下。古董了，30年古董了，对。古董可以涨价。这种涨不了价，因为它新老款它的外观都是一样的，肯定要买新的，对吧？不买旧的。你的房租租那么贵，应该这个人也挺有钱的吧？其实我不知道。老外啊？中国人。中国人，哪里的房子啊？安福路啊。哦，那个地段好呀，我现在要给它使劲的擦，擦干净。30年的老坑啊，要多刷一点。刷完了，这个钻石啊，明显更亮了一点。30年的老污垢老坑啊，已经刷的差不多，然后在镜头下面看一下它的鉴定点是不是对的啊？它这个圆圈啊，一定要有一圈一圈拉丝状的纹路啊，因为它这个30年的戒指啊，所以氧化还是比较严重的。但是依稀可见它还是有这个纹路在的啊，所以这个鉴定点是符合的。我们再看卡地亚内侧的刻字啊，以前中古款的它的刻字是有手工刻的痕迹啊，不是特别的工整啊，所以在镜头下面看一下，很明显的有这个手工刻的痕迹啊，它的边缘的外翼啊都不是特别的规整啊，刻字呢也是符合的。所以看这几个鉴定点啊，这个戒指是真的，至少稍微能拿一点点回来的，对吧？好的，好好，谢谢啊，好。